好，不知道你们是不是也和我一样哈？一旦踏上这个发酵之路啊，什么东西都想拿来进行发酵。前2天我发酵的这个大瓶子的5分钟快手泡菜，得到很多网友的点赞和留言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继续来进行发酵之旅哈。那这一次呢，是这些秀色可餐的5彩发酵瓶。那视频的最后呢，还有大家最关注的泡菜的亚硝酸盐的问题，一定要看到最后哦。首先我们要准备发酵瓶、电子秤、没有碘和抗凝剂的盐，还有泡菜发酵菌。我们先来处理蔬菜，能不削皮的尽量不削皮，因为发酵蔬菜的重要角色乳酸菌就藏在这些表皮上。我们用这样的小刷子刷干净就可以了。像花菜这样不太好清洁的蔬菜，我们就用小苏打浸泡一会儿，然后像这样来回晃动就可以洗得非常干净。当然紫菜头我还是习惯削皮，因为我总觉得它的表皮不是那么好看。这个发酵瓶是32盎司的，也就是大约950毫升。先来确定胡萝卜的长度，记得要减去压实的厚度，不要切成丝，就是这样条状的就可以。那这样发酵出来的蔬菜不会很咸。接下来我们把瓶子放到电子秤上，点去皮。这样我们就可以轻松得到胡萝卜和加入水的重量，水呢加到没过胡萝卜的高度就可以了。显示屏上的780克就是胡萝卜加水的总重量，直接乘以3%，也就是780乘以0.03，得到的23克就是我们要加的盐的量了。加盐的时候继续点去皮功能，盐就可以直接加到瓶子里，超级方便。然后再加半袋发酵菌来助攻发酵，当然你不加也没问题。盖上盖子给它们摇晃一下，混合均匀。最后压上压实，插上导气阀，导气阀中加入1半的水，这第1瓶橙色的胡萝卜就做好啦。其实发酵蔬菜中富含的益生菌完全可以媲美益生菌补剂。美国 Merkley 博士曾经检测4盎司自制泡菜，结果发现其中竟然高达1万亿活菌，相当于20瓶益生菌胶囊的总量。不过这前提是自然发酵而成的，市售的泡菜多为醋泡或者经过灭菌处理，活菌含量几乎为0，而我们自己做其实非常的简单。还记得我去年10月做的发酵番茄吗？这是番茄吃完剩下的盐水，也是天然的老卤，完全可以继续用来发酵新一批的蔬菜。老卤的菌群非常的稳定，不但能够加速发酵，还能让风味更加的统一。那想知道你的泡菜是否安全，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测试 pH 值，只要 pH 值在 3.5 以下，那像沙氏门菌、大肠杆菌这样的致病菌基本是无法存活的，反而乳酸菌却是越酸越活跃。那今天这瓶甜菜泡菜就用这瓶带着天然啤酒香气的番茄老卤来做啦。如果你的老卤不足以浸泡蔬菜，那就再添加3%的盐水进去就可以啦。如果家里没有发酵专用瓶，也可以用玻璃瓶来进行发酵。关键是乳酸菌是厌氧发酵，你需要盖紧盖子。不过发酵初期会有气体产生，那前3天你需要每天开盖放气，避免瓶子胀爆。还有一个重点是，蔬菜需要完全浸没在盐水下方，这样才能防止长霉，抑制坏菌。如果没有压实，就可以用碗或者布丁瓶压在上面也行。最后一个关键的问题就是，这发酵蔬菜到底多少天可以吃呢？以我这半年来做了20多回泡菜的经验来说，我加20度左右的室内温度来进行常温发酵，7天以上其实就可以开始食用了。但是有些网友担心亚硝酸盐的问题，其实我每次都会做 pH 和亚硝酸盐的检测，只要 pH 值低于 3.5， 超过3天，泡菜就可以安心的吃。如果你还是不放心，别急，这次我专门给这几瓶5彩泡菜做了跟踪式数据记录，包括 pH 变化和亚硝酸盐的水平。下一篇笔记就会详细的公布实验结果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点赞并且订阅我的频道，这样就不会错过后续的更新啦。我是唐小贤，一个热爱生活的小厨房实验者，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